今天開始新出發嗎？流過了吧，忘記了嗎？窗紗邊餐台的配搭，曾經種花，如今暗啞。誰從屏幕裏看從前？而誰停下企我門前？猶如是18歲的青年，很討厭。誰人願伴你到成年？停留塵俗世裏浮潛，橫欄被伴你旅行，如途中一面。只可惜風景都錯過，差一點方可親吻我。喜歡這觸摸俘虜我，而你欠我。當天的街巷中碰過，吹起的煙圈中說破，心中這一位英俊少年的愛火，可燒傷我。重新出發嗎？更渴望未來，以往這少年懂愛嗎？彷彿不夠，成長會進化嗎？也信念自由，我愛這少年。